美国电动车大厂特斯拉周三美股收盘之后公布最新财报，执行长马斯克呢夸下海口说呢，他们的公司未来市值不只可以超越苹果，甚至会等于苹果跟沙特阿拉伯国家石油公司的市值总和。那华尔街日报帮他算了算，大约是你看到这个4.4兆美元的数字，但是现在特斯拉的市值才7000亿美元不到，所以他就吐槽马斯克说，先别管未来了，先把今天的市值撑住再说吧。我们再看看呢财报如何，特斯拉第三季营收虽然创新高，但还是不如市场预期，获利则是受到了美元强升造成的汇损冲击。马斯克人虽然预告说呢，第四季的交车量会再创新高，还是出明年可能实施库藏股的大力多，投资人还是不买单，盘后股价重挫6%。We've had a lot of strength in the dollar, to put it mildly, and the company sells plenty of vehicles outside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so there might be some, you know, near-term issues around currency and the translation there. We don't think it'll necessarily be a profit issue, but maybe some demand destruction or revenue destruction in the near term.特斯拉发展初期曾经陷入产量开不出来的生产地狱，最近则是落入了车子制造出来却无法交付给消费者的交车地狱。2020年第三季产量比实际交车数量多了5400辆，后来特斯拉的电动车需求强劲，交车量几乎都超过了生产数量，不过上季的产量竟然是比交车量多出了22000台，创下历来新高，而全年交车成长率预期是达不到50%目标，也令人担心是不是需求出了什么问题。马斯克赶紧强调，他说目前需求还是很强，只是受到了物流影响，会全力把生产出来的每一台车交付出去。红色瓶装香水什么味道还不知道，但自家老板马斯克已经乐得推文宣布，旗下无聊公司这款烧焦头发30000瓶预售通通卖光光。马斯克香水卖的下下叫，19号面对老本行特斯拉也给出惊喜彩蛋。Extremely confident of a great Q4 sales deliveries by on average 50% a year.特斯拉19号公布第三季财报，虽然营收近215亿美元，年增率上涨56%，创下新高，但却还是不如华尔街原先预期。投资人担心特斯拉需求出现减缓趋势，而且美元走强，原物料成本上涨，获利的汇损影响约达2.5亿美元。财报喜忧参半，没影响马斯克的好心情。马斯克预告要回购特斯拉股票，可能于2023年启动库藏股计划，规模会落在51到100亿美元之间。I see a potential path for Tesla to be worth more than Apple and Saudi Aramco combined. 这是苹果在阿美市值突破4.3兆美元，特斯拉目前市值只有约7000亿美元。马斯克不怕被说痴人说梦，或许就是因为还有中国这块大饼有看头。It's high profitability in the third quarter because so much of it's skewed toward China.特斯拉今年前9个月在全球销量超过900000辆，光在中国就卖掉了超过48万辆，而且目前上海厂年产量估计可超过75万辆，成为特斯拉全球产能最高的超级工厂。From Musk and Tesla in terms of credibility with the street. 大摩分析师预估，特斯拉将达到对中依赖的高峰，全球正积极与中国供应链脱钩，特斯拉却反其道而行。美国民主党参议员华纳担忧，这样的马斯克一旦买下推特，很可能禁止反习言论，就怕自由推特成了另一个中国微博。近新闻吴洛莹带有人报道。好，不止卖车卖香水呢，这个马斯克呢，他还有在做这个低轨卫星网络。之前因为他支援乌克兰，所以让他的星链服务声名大噪。而现在市场传出了星链有可能会从他现行的太空探索科技公司，也是 SpaceX 旗下分拆出来 IPO 筹措资金，进一步的扩大市场。因为呢，低轨卫星的网络服务发展需要庞大的资金，而前一阵子马斯克才向美国政府哭穷说，他无偿支援乌克兰星链设备跟服务实在太烧钱，他快受不了了。打开纸箱，里面装着卫星接收器。乌克兰民众用最土法炼钢的方式架设卫星，使用的正是世界首富马斯克提供的免费星链网络。不过战争打了半年之久，马斯克似乎对星链长期没有营收感到力不从心。今年9月通知美国国防部，表示无法再让乌克兰免费使用星链网络，希望改由美国政府资助。不过他16号又在推特上大改口，说会无限期继续提供乌克兰免费星链网络。马斯克16号在推特上豪迈说道：“管他的，就算星链在亏钱，其他公司可以爽拿数10亿美金的纳税钱，但我们还是要继续免费为乌克兰提供星链。”字字句句流露讽刺意味。不过最后在留言处，马斯克还是强调：“我们仍应做好该做的事。”
根据欧亚时报报道，马斯克旗下的 SpaceX 太空探索科技公司，光是今年以星链为乌克兰提供免费网络，就斥资1.2亿美元，折合台币38亿。如果仗继续打到明年，恐怕还要再耗费4亿美金，相当于128亿台币。So if you have time after the war, you're very welcome. I invite you.乌俄战争开打以来，马斯克毫不犹豫接受乌克兰政府请求提供免费星链网络服务，但他15号警告，俄罗斯正企图摧毁在乌克兰的星链卫星。尽管母公司 SpaceX 已经投入大量资源保护，但星链卫星能否继续为乌克兰提供服务还是个未知数。新闻林梅杰、蔡琼满报道。